在前，不在后。各位好，我一定要说明一下我这首诗哈。这首诗是用《易经》64卦写的意象写的诗，是写意诗转译的。不在前不在后是连续坤卦，坤卦是地。那我们说天地合德，天是创发，地是滋长实践，所以天地合德就不在前不在后，不在前不在后。今嘛我开始朗读，作家吴英，不在前不在后，侧耳听。落叶飘动着怎样的秋凉？听地底潜流想说又不想说的什么？观起热烈的诚实，等待时间氤氲的流动，等待一场演绎的裁接与完成。举着结痂节俭的双足，脚痕深深烙印在拓垦的荒芜土地，追随朝阳与暮日的起降，不在前，不在后。谢谢。